Cartesian coordinate system. I believe we all learn this in school, and I use it most often when there's a need to draw a graph. Besides that, do you know we also use it in coding? To assign the position of our characters in our games, animation, or other application. It is crucial as we need to tell specifically to the program where the character should go, how the animation should behave, or where should it appear. Your children will be able to apply what they have learned in school to real-life example, improving their understanding on when to use it, how to use it, and use that knowledge to tackle the challenging questions in the exam. Coding is not just learning the complex programming language or writing 1,000 lines of code. Coding actually helps bring math, science, and various other subjects together, turning theory to practical, enhancing the children's understanding of what they have learned in school. In summary, coding translates success to other areas, boosting their confidence in tackling questions in the exam, hence improve their academic result. Interested to find out more? Contact us at 016-9810-613 or register at realfun.my/freetrial. Wait no more, let's get our children to be future ready. Hi, I'm Charlie Bolden. I'm a U.S. State Department Science Envoy for Space, and I'm not able to be there with you all today to Tang Wei Rui and all of your classmates. Hopefully they're as happy about you and as proud of you as I am. I had an opportunity to see your patch. I'm going to hold it up here so people can see that I've had a chance to see it. I think it's phenomenal, and I wanted to congratulate you on being one of five winners worldwide recognition for designing this mission patch for NASA. You know, it's really special for somebody to have the vision to be able to put on paper, as well as you did, what the NASA mission to the moon and on to Mars and farther is all about. So, you know, as a special thing, it may not be special to you, but I'm going to send along one of my personal mission patches from one of my four space shuttle missions in appreciation and congratulations for what you did. So congratulations to you again, and good luck in your efforts to one day become one of Malaysia's famous astronauts. If I'm lucky, I may have an opportunity to fly with you to Mars when they bring old people along. But Tang Wei, congratulations again. Really enjoy this moment, and thank you for doing what you do. Are you familiar with this? Is your child having difficulty in learning them? Or does your child know when to use them? Are they lost when it comes to applying the actual multiplication
to real-life scenario. No worry, it's quite common. But do you know coding can help improve their understanding of math and know when to use them? You might be wondering, how coding got to do with math? Well, let's take an example. For every step the dog takes, it will move 10 cm and there is a bowl of food 100 cm away from it. How do we program the dog using multiplication so that the dog can have the food? This is the part where they will realize they can use the table to help find the answer. Coding is not just learning complex programming language, writing 1,000 lines of code. Coding actually helps bring math, science, and various other subjects together, such as art, animation, and many more, turning theory to practical, hence improving children's understanding of what they have learned in school. In summary, learned coding does translate to better math. Interested to find out more about coding? Contact us at 016-9810-613 or register at realfun.my/freetrial. Wait no more. Let's get our children to be future ready. Greetings. My name is Elvin and I'm 11. When I got to know the Lunar Gateway Story Competition, I did my research online for a few days and formed my rough ideas and coded the story out in a day. Talking about my challenges in this project, I would say it's time. As a seasoned storyteller, I'm used to a 5 minutes time, but my teacher Theo taught me to code the story out in 2 minutes. That's real challenging. Nevertheless, here comes my production. Enjoy. Prepare for landing. We are landing from the Lunar Gateway. 300 feet. 200 feet. 100 feet. Whoosh! We have successfully arrived at the moon's surface. Hello everyone, I'm astronaut Elvin. I'm now on the moon's surface to examine the long-term effects of humans on the moon and find out, can life live on the moon? I also brought some of my friends here, which is the lovely Donald Duckling and the cute bunny. Welcome to the moon's surface. Hello everyone, I'm the Great Lunar Rover. I'm being sent by astronaut Elvin to explore the moon and find water. As we all know, water is important and we might have life if we have water. So off I go now. Goodbye. Now I'm trying to find water. My sensor is red if I don't find water, but if I find water, then it will turn into blue. Water, water. Now I will transfer the water sample that I collected into the filter machine and find out whether the water is safe to use after filter. Proceed to Mars and beyond.
You might have seen this lately on the internet or from your social media account. I think it is a brilliant idea to teach children about angles. However, not every student are in such a school where they would take extra effort to teach creatively. Many are still stuck in our traditional teaching method, making it hard for some of the students to understand the concepts and how they can apply the theory to the real world. Students often confuse on angles. What do we mean by right angle? What are the angles within an even triangle or a star? The famous angry bird. I bet most of us do not calculate what is the actual number to launch the bird into the air so that we can win the game. However, in coding, we do need to give specific instructions to the app. At which angle to shoot, at which angle to turn. What is the angle to turn if you want to move right, left, up or down? Effectively applying the theory that we have learned in school to practical scenarios such as game creation. This is another good example of how coding translates success to other areas, helping them to improve the understanding of the subject taught. In summary, coding is not only about learning difficult programming syntax or writing 1,000 lines of code, but it actually encourages children to think, analyze, and apply their knowledge to an actual outcome that they want to see. Interested to find out more? Contact us at 016-9810-613 or register at RealFund. 欢迎来到我们第四个星期的这个未来的行业趋势直播分享。那么今天呢，我们一样的也会有两位学生为我们分享他的这个代表作，以及我们也有很高兴的邀请到了新加坡的这个分析部门的这个高级经理蔡慧香来跟我们分享这个主题：数据就是王道，数据就是王道。所以今天跟往常一样，我们都会大概花一个小时的时间分享给大家。首先我们会带头的呢，就会由蔡高伟为我们分享他的这个作品。那么高伟分享过后呢，就加油高伟等一下哈，一下子高伟分享了过后呢，就会加油加油进来加油还不要进来先。加油过后我们就会邀请我们今天的特别嘉宾蔡慧香跟我们分享今天的主题数据。他在这个行业这个领域里面呢，其实是很有经验，是蛮资深的，所以让他等一下跟我们分享。那在我们还没有进入之前呢我要给大家看一下，就是上几个星期呢，我们都做了几个不同的这个主题嘛。那么第一个星期呢，我们有做了这个 Digital Media Design， 就是有关于这一个多媒体设计方面的这个需求，以及这个领域里面他们的这个需求，尤其是在马来西亚。那么很高兴我也邀请了这个林佑老师跟我们分享他对这一部分的这些想法。所以如果有兴趣的那些还没看过的，就可以到我们的 Facebook page 里面重播都可以看到当时我们的分享。那第二呢，我们也请了 Monash 就我之前读的这个大学 Monash University Malaysia 的 Dr. Alpha Algape 为我们分享这个 Industry Revolution 4.0。 所以大家如果错过了那个直播，可以到我们的 Facebook page 里面重播也是。
那上星期我们就开始做了这个华语版啊，第一次的这个华语版跟伟吉啊，让我们跟我们分享这个数码以及项目管理方面的，所以很多时候大家都不太清楚，哎，如果我要做一个 app 啊，需要多久啊？有什么东西需要顾虑啊？其实很多时候不是这么简单的，其实有很多东西需要去详细的策划。好，所以这个是上星期的一样重播也已经在上面了，你可以看一下。那么今天呢在我们第四个星期呢，就是新加坡的这个蔡慧香跟我们分享数据啊，今天我们讲了很多数据，会讲很多数据啊，他是来自 Essence 的这个 Senior Analytic Manager， 他也是Data Science for Social Good Fellow 的对，他也是参与了这个 program 在美国的这个 program 也是其中一个 fellow。今天我们是也是以华语为主，所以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你也是可以提出来。好，我看一下有谁 ，Hello 大家。刚刚说了 ，This evening's background is very eye-catching 啊！谢谢。今天稍微换了一下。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今天呢，我也想要跟你分享一下接下来的我们几个下四个星期的这个安排都排得满满了。所以也蛮开心的，下个星期我能请到这个 Gameka Sindhiran Bahar 的CEO 执行总裁为我们分享有关于 gamification 的知识，就是说很多时候比如说单单一个网购的平台 Lazada Shopee 淘宝他们都加入了很多这些游戏的方式去不断的engage customer， 这个 engage 是怎么翻译就不断的出一些新花样了一直让顾客可以回来。所以有关于的 gamification 不单单是那个只是一个例子尤其是在公司本身自己公司内部呢，他们也可以利用 gamification 去做训练有一个不一样的这个experience 在各种方面，所以可以让 Kenny 他来跟我们分享。那么在26号那一周呢星期五呢，我们就会请到 Francis Cole他是这一个我们的 Patronus 你们的 Head of Identity 我的 spelling 错了 Access Management and Data Protection， 所以在这个 Data 在这个 Cyber Security 方面他是这个领域里面的一个领导者，也是所以我这个题目 Can I be a hacker？ 我可以成为一个骇客吗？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踊跃参与我们接下来这个26号的也是。那么3号呢，我们会也是请到了这个 Hilmi 他在这个 Game Production 这一个部分的很资深的他会为我们分享在这个做游戏方面到底是多复杂或者多难，还有我们其实需要对这个 game industry 的到底的是怎么样的情形他会为我们分享。那么最还有10号呢，我们会请了一个中国的这个中国的Joy， 他会为我们分享有关于这个中国数字化digitization 的部分。所以这个接下来我们还是蛮多的，这个很高兴的邀请了这么多的这个为我们分享。那么接下来这四个Kenny 呢， Francis 以及 Hilmi 都是以英文为主
只有 Joy 呢，它是以华文为主。看一下有什么问题吗？大家？那走法 OK。等等啊。OK， 所以那么今天呢，今天我也会做一些稍微不一样的这个方式，有关于这个送礼啊，送礼。那么我进来这个送礼的部分，今天呢上个星期嘛，上个星期我就忘了送大家这个礼物啊，忘记问了这个大家这个问题。那么今天呢，我将会送出两个礼物了，就两个礼物，那由大家任选，你要这个 Logitech 的这个 Bluetooth speaker 呢，还是这个 Captain America 的这个滑鼠都 OK， 所以由大家决定啊，你们要什么。那么今天的方式就稍微不一样，今天方式呢，我会提问四个问题。所以大家，我希望大家能踊跃参与了答这个问题。那么谁答到最多分的就可以有奖拿，投两个。所以谁投两个最高分的就有礼物拿。所以但是你要答对问题了。所以答对问题都有分啊，所以希望大家能踊跃参与我们这个游戏啊。所以所以这个是今天的礼物，所以我在想，应该在还没有邀请我们的学生来分享的时候呢，我就先问大家第一个问题，哈。有请 Sharon 老师可以帮我 share 一下今天的第一个问题吗？Sharon 老师有在吗？可以分享一下今天的第一个问题吗？好，出着来，大家别紧张。那么我也这里也有他的这个问题，那么今天第一个问题很简单的，请问我们第一场的主题是什么？请问我们第一场的这个主题是什么？大家如果知道的话就打进这个留言区里面，请问我们第一场直播的时候，那时那个主题是什么？怎么样？大家知道当时我们第一场的那个主题是什么吗？我看到了，大家都开始把这个题目把这个问题打进来了啊。那 Digital Media Design， 对，所以我会把那些答对答案呢都记录一下啊。到今天的在结束之前呢，我们会有一个排行榜，看谁拿的最多分啊，看谁拿的最多分。好，对 ，Digital Media Design， 没错。
没错，没错。OK， 好 ，So 那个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个问题哈、哦，我们第一场的直播它的主题是什么？所以如果你知道那个答案，你就把它打进去嘛，打对了就有啊、就有分数了。OK。OK， so 接下来呢，我就想要邀请我们今天第一位的这个学生出场啦。啊，我们有请蔡高维来，可以开你的这个 video 了。下次啊，等我把这边弄好。OK， 啊，高维，你的这个video 可以调下来吗？啊，只看到你的一半啊，对对对，要看到你的整个脸啊，很好很好，整个脸。OK， 可以了，很好。So 啊、高伟来介绍一下你自己。嗯，我叫蔡高伟，我今年十岁，现在在金瓜中华故事读书。OK， 高伟，你的那个 video， 太低了。嗯，还有，不好意思，那个有人在看那个 Facebook 是吗？啊，高伟，有人在看那个 Facebook 是吗？可以麻烦把它声音调小吗？高伟听得到吗？高伟听得到，听得到。OK， 麻烦把那个 Facebook 的那个声音调小先哈，因为要不然会有回音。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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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爸爸妈妈去其他地方看了。好好好，谢谢谢谢。OK，So 刚刚你介绍了你自己了哈，还有一个想问你，几时开始学编程的？我从去年12月开始学习编程。去年12月开始学习编程，好好好。So， 到今天为止都 OK 吗？都会容易学吗？不太容易，有一些编程是很难的。有一些编程会难。好好，那么我们就看一下你的这个作品吧。等等啊，我们先看一下我们第一个，好，一下子我们先把那个播完。OK， 好 ，So 第一个就是我们那个看起来是这个父亲节的这个一个卡片还是游戏吧？可能你可以简单介绍给我们这个是怎么样玩的。高伟断线了。面包。等等呢，高伟，你好像你的网络不太好。网络不太好，对对对对对对对，我要对我这里网络确实不太好。OK， 好，可以再继续。啊，很简单，就是有一个 burger 的面包，它底下有一个 burger 面包皮，你天上会掉下来一些食材，你只要接住它，你接到一定的数量后，它会自动调成，你可以写一句话，你给你父亲，或者是你掉的时候你觉得够了，你就可以按一个按钮，你就可以也是一样，也可以打字，打你想说的话给父亲。
说这个是为然了后父亲节的这个 project 嘛是。？OK，所以你觉得这个还有什么东西？你觉得自己本身还需要点时间，可能去再做好的，做得更好。比如说放一个爸爸在那里，放一个爸爸在你在那个伯哥旁边看着他，看着哦。OK，所以再加多一些人物进去里面嘛。好好好，很嗯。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第二个的这个游戏。So，这个就是我们第二个这个游戏，它可以讲解一下吗？它又是怎么玩的呢？第二个游戏这个是是那 dinosaur 个跳 game。跳跳的，对，dinosaur 的，对。哦，对，dinosaur game 跟我们以前玩的那个 dinosaur game 差不多，只是我把它跳跃调得有点高。它是什么游戏？跟什么游戏有点相似？OK，今天的高伟的网络的确不是太好哈。可能我帮高伟说一下了，这个是模仿那个当你的 Google Chrome 里面断线的时候，没有网络的时候，那个游戏有一个恐龙一直可以跳跳跳跳过那个树的。所以，对不起，所以它是模仿那个游戏等的。等等等等等等。好，回来了。所以这个游戏你觉得最难的部分是什么？coding 它里面要跳的那个，当然是给里面跳的那个人物。那人物要的 code 很，那个人物需要的 code 挺多的，要很多，所以我 code 的时候有点乱，有点难呐、你还记得当时花了多少节的课去做这个吗？啊。三节，三节嘛，三三四节大三概四节这样是了，三四节，三这四个大节，概是三四个星期。六个钟吧，大概六个钟嘛，哈。所以也蛮复杂一下的这个游戏，不过你也成功的把它做出来了，自己感觉怎么样？只能把一个这么难的东西做出来，会感到有成就感吧？他可能又断线了。OK，没关系。好，那么我们现在就谢谢高维为我们分享这么棒的这个游戏哈。So，谢谢你高伟。如果观众们听众们，你们觉得我们应该给这个高伟一个赞请大家在这个留言区里面一直点这个 love 跟 like 给他一些 support，让他更有这个心去制作更多的这个游戏，这个不同的这个 program 给大家。好，谢谢高伟你可以关掉你的这个 video 了，谢谢你。所以，请大家在这个留言区里面继续给他赞，给他 love 给他一些 support。那么，今天哦，等等一下子今天我们的游戏稍微有一点不一样，跟上三个星期稍微不一样的就是，
在每一个环节呢，我都会问不同的这个问题。那么今天我总共会问四个问题，刚刚也问了第一个，第一个就是我们第一场直播的那个主题是什么。那么为什么问这四个问题呢？谁拿到最高分，答对最多的就有奖品送。今天我有两个奖品送出去今天两个奖品送出去，只要你拿到最多分的，只要你能拿到最多分的两个，我就把这两个都送出去。 OK， 头两个头两个。所以记得第一个问题是第一场的直播是什么主题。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个问题，第二个的问题，好，等我把这个放出来。请问高伟是几时开始学习编程的？这个是有关系关于到刚刚高伟为我们分享的。请问高伟是几时开始学习编程的？如果你知道答案，就在这个留言区里面把答案打进去吧。去年年尾12月，哇，韩娜，不错啊。打了这个答案，同时也那边点赞跟点 love 吧，大家给高伟一个支持鼓励他做更多更好的这个游戏跟动画好，谢谢大家。好，那么我们就进入第二个环节，就是有请谢家友，应该没有错吧？谢家友上来为我们分享我们的他的这个作品。来，加油，可以开你的 video 了。OK， 好，来加油，你先介绍一下你自己。Hello， 大家好，我是谢加油，我今年10岁，我在猪八小学上课，我是从去年的12月尾开始学的编程课。好的。所以你应该是跟高伟同一时间嘛，对吗？同一时间一起学习嘛，大家两位都是在同一个时间一起学习，他们都是好朋友来的嘛。好，那么今天你要分享的这一个游戏，我先把它呈现出来先。第一个是这一个。清洁的，我们等等OK， 好的。那么来大概讲解一下这个第一个这个 project， 这个你的作品是什么，是怎么用怎么玩的。就是你可以用那个工具去设置你的那个背景。
OK，所以这个背景，这是一个是，我猜应该就是给母亲节的一个卡片嘛，对吗？对。所以他可以利用不同的背景、不同的工具，然后再把它这一个拍照下来，就送给妈妈嘛。那么你给你妈妈了没有？给你妈妈了没有？上个月 没有啊，只是做了自己爽了，自己开心，应该给妈妈看一下嘛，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第一个这个 project。那么第二个，来，我播一下第二个的。好的，所以这一个是类似 shooting game 这样子的吧？可能你可以解释一下这个游戏我们是怎么玩的。就是它会有一个飞船要去打那个 alien，到最后的时候你会遇到一个大 boss，你要打他5下，之后你就会赢这个游戏了。这个看起来蛮复杂的，这个游戏会难吗？当你做的时候。会，会吗？也是大概花多少节的时间去做啊？这个，3次，3次吧，三个星期吧，三节课去做这一个。但是做这个，你觉得最难的部分是什么呢？是要做一个那个时间的部分。时间的部分要有倒数，类似这样的东西所以如果我现在再叫你重新从一个白纸空白的这个 project，再重新做一个这个类似这样子的，把它做得更好，你觉得你做得到吗？做得到。做得到，你有这一个底了嘛？你做了一次了，有一些记忆了，但是不记得的还可以回去再看过，再改进，对吧对。？OK，好。所以这个就是今天家友为我们分享的这个两个游戏那么家伟今天分享的是一个母亲节的跟那个 shooting game，那么刚才高伟的分享是个父亲节，还有一个 dinosaur game。所以如果大家觉得这些真的好棒，这两位家伟跟家友跟高伟都很棒请在这个留言区里面记得。点赞、点赞、点 love 给他们一些支持。那么，谢谢加油今天为我们带来这么好的这个作品希望你可以再花多一点时间做更好的好，谢谢加油我们上课再见，谢谢。好。那么现在，在我们还没有，等等OK，在我们还没有有请我们的今天特别嘉宾到来之前呢，再提醒大家多一次，今天的游戏呢，我会问四个问题。那么第一个问题，刚才问的是。我们第一次的这个直播的题目是什么？如果你知道的，就把它打进这个留言区里面。那么第二个的问题就是，请问高伟刚刚第一个分享的这一个，高伟是几时开始学习编程的？这个是第二个问题。如果你答对了都有分，那么今天最高分的两位都可以拿到奖品，都可以拿到奖品。那么今天第三个问题呢，就是，请问家友在最后一项游戏里用了多少时间制作？就是刚刚这位家友，他制作这个 shooting game，刚刚射这个恐龙的这个游戏，他用了多少节
多少时间去做。刚刚我有问他这个问题，如果大家有注意听的话，就请在这个留言区里面把三到四个星期，我看到大家的答案都有开始进来了哈。所以如果你知道那个答案的话，就把它打进这个留言区里面，留言区里面六小时啊，六小时也对了，三节课也对，这两个都对啊。所以这个是今天我们第三个问题。那么接下来等我们的特别嘉宾分享完过后呢，我们还有多一个第四个问题啊，还有第四个问题。那么谁答对了就有分，最高分的两位呢都可以拿到奖品。OK， 所以今天我再倒回来。OK， 那么今天我就要请我们的这个特别嘉宾蔡慧香来为我们分享有关于数据就是王道的这个课题。那么我自己本身对这个题目还是蛮有兴趣的，因为毕竟现在数据很多嘛，我们能怎么样利用它啊？所以我自己还没有深入的去做一些 data analytic 还是 big data analyst 这类型的。 but 我觉得这个课题是应该为跟大家分享一下，让大家了解到底是什么东西。所以就有请慧香。 Hello，你是开了好，那么可能先简单介不用简单了，就介绍一下你自己了。好，所以我也有准备一些 slides 的，好来介绍我自己，然后比较容易让大家也是了解一下。好，如果大家不知道的，慧香是来自新加坡的话，她是在新加坡。对对，所以现在我是在一间跨国公司啊，一个做广告媒体的行业的公司，在里面从事数据分析的工作，然后就每天就会看到很多不一样的数据，然后就要了解其中的那些重要的那些点子，来让我们知道好像现在的那个趋势是怎样，然后我们应该怎么样就是更有效的打广告。对，所以这个简单来说一下我的那个对这方面的兴趣，就是从小学中学开始我就比较对数学有就很浓厚的兴趣，然后一直会就是表现的还比较不错，然后也是会用数学来做一些不是那么数学的东西，比如说好像你可以这个可以用数学的那些就是 graph 来画出来画一些东西，然后之后我就上大学的时候我就选择了跟数学就是有紧密关系的那个统计学，所以统计学英语是 statistics 啊，然后它主要我觉得跟就是社会方面有比较多的关系啦，跟数学相比的话，然后好像就在课堂上就大学的时候我们会学好像那个人口增长的速度啊，就好像你可以先做一些用有就是凭着现在的还有过去的数据来预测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好像这个这些2100年的这个预测会是怎样的都是凭着数据，对，来我们用就是数学的一些模型来预测来
来猜测它的这个变化到底会是怎样，从现在到以后。然后另一个example，就也就是我们好像新加坡要买车的时候要标这个用车证嘛，所以我们就可以用以前的数据也是，然后就了解一下它的那个趋势，然后可以更有效的，就是可以猜测啦，它的以后好像我们要标这个用车证的话，它大概会是多少钱？所以就是很多东西，就是好像我觉得就蛮酷的，就是你可以好像用现在你所知道还有以前发生的事情来猜，来预测以后会发生什么事情，然后你可以更有心理准备，好像你知那道。么你现在买的车是不是最便宜的呢？现在我没有买车哎，对，因为啊，这很贵，就一直很贵。就一直很贵的，买不下手啊。是啊，还是搭公交车。是，所以大家如果有什么其他的问题的话，记得在这个留言区里面啊，不给把你的问题打在留言区里面，那么待会我们就一一会跟问慧香我们的特别嘉宾今天哈，尤其是有关数据方面。好，继续。所以除了好像在课堂上我们学了一些东西，然后我在大学的时候，还有我读硕士的时候，我也是需要做自己的研究，就跟我的那个老师一起合作，然后他的那个主要的研究的课题是关于一些就是糖尿病的。症状的一些就是 factors，就是那个到底是什么因素会引起糖尿病，然后我们会研究好像关于不同种族还有不同族群的一些生活习惯之类，然后我们就是用那个生物学里面的一些资料，然后那些数据，对，生物学的数据。然后来分析看哪一些就是族群，他们可能会比较倾向于得糖尿病，啊，所以这一方面也是我们都是需要数据，所以来知道健康问题可以怎么改善，都是我们用数据研究出来的。然后还有好像这个是我硕士的研究，就是。了解一下，好像如果一间店啊，卖衣服的店，他要打折的话，然后他应该怎么跟他怎么去定这个打折的那个数量是多少？好像就是你要打一折、7折还是8折之类的。然后主要来说就是因为好像你在不同的。就是你一年内，你在不同的时段、不同的月份，你打折的话，会让人家更有兴趣来购买你的这些服装。所以他我们也是用不同的那个数据模型来去猜测，好像在哪一个月份可以打折的话，然后打多少折会让。人家更有兴趣去买那个衣服，然后对，这个所以这些也是用数据，就是看人家的那个消费，人家的买东西的那些数据，看他们愿意花多少。然后之后我有在政府部门做工作一下子，然后我们也是就用就是人民的数据啦。然后就是人民他跟我们的那些 transaction 那些交易啊，好像他或者他们写信进来，打电话进来，写对，或者来就是我们的那个service center，然后来看来问问题，所以这些我们都有很多数据，然后我们就主要是想了解为什么人家会对什么政策。有什么疑问这样子，然后我们可以更有效的去帮助他们了解我们的政策。还有，如果有些人他们对哪一些政策觉得不大理想的话，然后我们也是会去
就是去研究、去修改一些政策，更有效的帮助人民哦。就是这个是我以前工作的时候所做的东西。然后之后我就参加了那个在美国3个月的那个数据科学夏令营啊。然后那时候我们就也是有很多不一样的数据，然后我的组是负责怎么调派那些紧急人员，对，好像他们这个部门他们的那个他们的工作就是在路上巡逻，然后如果有什么人需要帮助，好像有车祸啊，还是有人遇到什么困难在车上，在路上那个车抛锚还是什么，然后会打电话给这个紧急部门，然后他们就派人过去，然后他们要在最短的时间派那些人到那个地方，对吧？所以他们在哪里巡逻的那些范围，我们也是可以用数据去了解哪一些地方需要比较需要多一点人巡逻，然后他们在那边如果巡逻到那会更巧的遇到那些有可能发生意外的地方啦，主要是这个问题，然后我们就看再用那个就是网上他们会有那个时间点，你可以。就是去网上知道从这个地点到那个地点需要多长的时间，然后你就可以预测，让那个人员在最短的时间可以到那个地方，这些我们都可以算出来，对。然后最后就讲到我现在的工作，主要呀就是看怎么可以更有效的运用广告媒体。来，让人家更了解。好像，有些公司他们需要打广告，大公司他们会请我们，就帮他们了解一下在什么时段打广告比较好，或者应该让什么，地区的人或者不同背景的人看到这些广告，然后他们会比较有兴趣，然后他们会去了解或者去购买他们的产品。OK，so 所以那是主我要我现在做的。等等呢，so 我觉得我听了这些故事的都很有趣，我相信大家也是觉得很新鲜呢，因为很多时候我们没有察觉到我们每天日常生活中做的东西，它。产生的这些数据，每一个 data point 都可以成为很重要的这一个讯息，为我们做未来的预测啊，还是不同的这个用途。所以我觉得，可能在 data 怎么说？mindset 啊，在我们的想法里面呢，需要有一些去转变，就是说，其实我们生活在每做每一个东西，都是有它的这个数据可以帮我们改变，帮我们在做得更好。所以问题是，我们要怎么样去 capture？怎么样去怎么说去拿这些数据？而且这边也是有一个问题，就是问到是说，你是从做这些工作的，你是从哪里拿到这些数据的？所以主要好像这些project 啦，这些研究跟我的老师一起研究，跟我教授一起研究的，他们都是有跟不同的机构有合作，所以那些机构他们好像就是说在他们的那个工作范围上，他们会收集这些资料这些数据，因为好像假如说你是在跟医院一起合作的话，然后医院他们每天都会有病人，所以他们也是本身会有很多数据。然后好像这些卖服装的，他们也是每天当人家购买东西，他就会scan 嘛，
它就会记录，然后这些通通都是在他们的系统里面，所以跟他们合作的话，然后他们会跟我们就是 share 就是分享他们的那个数据，然后对，好像如果我是在现在我这个公司上班的话，然后我们也是有很多不同的系统都有记录这些数据。就因为好像当人家每次click 啊，好像懂 like share 这些之类的，它的这些数据都是其实有保存的。然后主要为什么会保存，也是因为让我们这些数据分析师可以去更加去改进那个现有的产品还有那个服务嘛。就是如果人家好像不大喜欢的话，然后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东西到底有多少人喜欢还是不喜欢，然后就尽量去做一些人比较多人会喜欢的东西啦，主要是这个出发点。但是这个我们会不会有怎么说有顾虑到或者是 include 这一个特殊状况，比如说 retail sales 啊，我们门市部分啊，门市方面的这个sales 啊，有没有如果突然间来一个 COVID-19 的这个 incident 嘛？说、so, 这些数据有没有可以去判断？哎，这一个，可能预测是预测不到了，but 怎么样去解决这个 shock？哦，所以你提到一个其实是很好的一点，就是很多我们做这个数据分析的，对吗？就是有这个想法，就是 the past predicts the future 啦，就是你的未来是会可以用你过去预测，可是如果好像你的过去没有这些突发状况，对吗？好像 COVID 从来没有出现过嘛，然后你就很难可以去预测到底在这种情况下什么东西会发生，就是你的那个 sales，你的那个那些讲你的那个outcome 嘛，你的那个 revenue 这些到底会受什么冲击，这个就是没有办法去猜测出来的。然后也是如果好像说有另外一种状况，就是如果好像是同样是 SARS，就是没有这么严重的话，然后因为 SARS 曾经发生过嘛，所以我们还可以大概去抓摸一下，去拿捏在那时候的情况，什么东西受影响，然后相对的，现在如果也发生同样的，也可能什么受影响。所以，可是因为 COVID 是从来没有发生过，所以就很难去知道到底什么都它的那个影响度到底是多少。So, 就算单单拿 SARS 来说的话，那也只有一整个 decade 或者整几个 decade，这只有一两次，然后也没有办法很准确的去判断会能怎么样去应付怎么样的未来吧，对吧？对，我们也不知道来，就是SARS 会再发生，因为它就是很突然，就是一个点这样而已。可是我们可以就是从那个时段所受影响的东西，可以有一些学习的地方啊，就是好像如果你看失业率，还是你看有什么其他的经济方面，因为这个东西而受影响，它的那个变化度是多少？然后你可以大概也知道哦，如果再发生它的那个变化度，也是可能是这样。OK，so 刚刚有一个问题是说，do you have the latest COE analysis today？有没有最新的？是不是可以 predict also 接下来的这个价钱是怎么样？also predictive。我没有最新的，可是这个 COE 的其实也是蛮多人在研究。就online 你会如果找的话，可能也是会看到人家他们用什么数学模型去做。好像我们以前对我们的其中一个课的那个学业的那个 project，就是去做这个 prediction。OK，好，你可以继续，我应该你还有几个 slide 应该。对，所以好像来，actually 这个
数据方面，从小对吗？就是已经有很多关于我们本身的数据，有被记录了，就是好像在学校，我们有没有上学啊，还是我们的测试考了多少分，这些老师都有记录的，所以这些也都通通都是数据，只是我们不知道，好像学校方面他们会拿这些数据来做什么啦，可能主要就是看，就比较留意学生的那个课业的进展，然后看需不需要帮助这样。然后现在对，好像也是关于到健康学校也会测量体温嘛，然后也会量我们的那个身高跟体重之类，所以这些也是想对我们本身的那个健康注意的了解，看有什么地方需要改进这样啊，所以学校也是会留意。然后，我们长大过后，我们也是同样提供很多数据啊。好像如果我们有带一些那种 wearable，就是追踪我们的那种运动啊、睡眠啊这些之类的，通通它也有记录。所以这些都是他们这个运动公司他们所会拥有了我们的那些数据。然后我们在新加坡，我们也是现在去哪里，因为这个COVID 的东西，我们都得 scan，进入一些广场，进出一些广场，所以这些也是那个政府也是有我们的数据，对，好像我们几点啊，在这个地方，所以这个如果你有看那个 Facebook，你也是会看到这个图案，主要就是说我们在1分钟内。就全世界所产生的数据是很多很多的，每个人好像都在网上做不同的东西，好像假如说看电影啊，或者搜索啊，或者就 like 跟 share 不同的东西，然后发给朋友不同的微信之类的，所以我们如果看一下，好像那些数据公司，现在我们可以说是，算他们称为数据公司啊。虽然他们是给我们有很多不同的方便，就不同的有意思的产品，他们其实也是收集了我们很多不一样的数据。所以，就中国跟美国这两个大国家有很多大公司嘛，他们都是主要就是做这个数据分析，的其中是他们的一个主要的部分。然后他们就是好像，如果你看那些网购的网站啊，他们会介绍你觉得你有兴趣或者是你想要买的东西，你在搜索的时候，他们就会更有效啊，就是因为了解你的搜索的那个 history，然后他们会推销，会推荐给你一些你觉得比较有用的东西，然后就希望可以改善你的生活之类的啦。然后，其他的方面就是好像，你看的什么视频啊，他们也是会推一些有关相连的视频之类的。然后或者你对，看音乐、听音乐也是同样的。然后还有很多很多其他那些社交媒体啊。然后现在也是，你出去搭车的话，你也是会用到，像在新加坡跟马来西亚都有 Grab 嘛，然后好像在中国就是滴滴啊、滴滴出行这类的，所以他们其实就是有收集很多很多数据，然后他们在好像调派那些，就是去载你的人的时候，他们就可以让你更快的可以找到一个可以载你的人这样。所以在这一个领域里面，data science 啦，so 是不是意味着其实有很多新的工作出现了，是以前没有的，而且现在还是很多人在寻找的这些的专才，会不会是有这样的情形？对，可以这样讲，因为好像现在它的那个IT 的那个 server，它的 capacity 这些就是现在越来越便宜嘛，就是以前很贵，你要好像
买一个 thumb drive 这样子很小的东西，也会现在很便宜。就是它主要因为数据它最需要的就是储存档嘛，就是你需要很大的地方来储存，就是很大的 storage 啦 space 来储存这些数据。所以如果很贵的话，然后储存起来，就没有这么对那个公司来说啦，没有这么大的利益。所以可是现在很便宜，所以他们就可以做很多这些研究，就有很多数据可以来研究。所以好像一般好像你做那个architecture，就是你设计这些 server 的这些东西，它也是一门行业啦。然后我们做这些分析的也是一门行业，然后好像你怎么可以更让那个 server 或者让那个电脑更快速啊？然后那个也是一门行业，还有好像你可以设计那种 app 啊，这个也是就是另一个行业，就是因为有这些data，然后他们可以知道哦，通过 app，然后又再收集更多数据，然后他们就是这样循环，可以让他们改进那个 app，然后可以介绍更多不一样的一些服务或者一些产品之类的啦，就是你在 app 里面你可以看到越来越多不一样的东西嘛，所以，如果根据你的经验呢，比如说我，我对这一个部分很有兴趣。然后，我其实现在也还刚开始，我什么都还不知道，所以我要从哪里开始？第二就是说，这个也是看公司了。那有些公司是可以 sort of work from home，还是？但是如果是说我要在我家里做，在美里啊，我不需要出去外面，所以这个部分，是不是有机会呢？你觉得在这个 data science 部分，还有我需要怎么样做，去可以提升我自己对这一部分的这个 skill？所以我觉得我可以先回答那个第一个问题，要怎么进入这个行业？它有不同的讲讲，就是比较注重的部分，就好像如果你是对数学比较有兴趣，然后你可以就从事好像比较多分析之类的啦，然后比较多就是用数学模型来做一些预测，然后另一方面就是你对那个 computer science 就是 IT 系统 IT 的东西比较有兴趣。就是那些他们会写比较多编程序，比较多 coding。好像假如说，我们就这两个不同的类型的工作，它会其实还是会有很多 overlap，就是有很多一起合作的方面。就是好像我们已经建好了那个模型，然后我们要推出去，用这个模型来就是 implement 这个模型然后他会需要到就请教这些 computer science 的人，就是这些 IT 方面 coding 比较强的人，然后他们会去建他的那个我们在我们的技术语里面，我们是说 pipeline 就是说会去把这个模型去推出去，然后可以用在那个产品里面因为我们建的这个模型我们可能就是好像很多就是可以在比较讲一个不需要接触到那个跟市面上人们用的那个产品有关，就不会直接的有关联，就是我们把那个数据拿出来去研究嘛，所以我们不会动到那个产品。可是，如果我们要把我们研究出来的东西，然后去改进现有的产品，那这个方面我们就会需要比较多 coding，就是去改那个原来的那个产品里面的 code。对，所以主要是看那个个人的兴趣，你比较有兴趣是去做数学那方面的研究，还是你比较有兴趣去改那个编程序，让它变得更好，就是人家用的比较顺畅之类的话，那个 code 要写的比较少啦，就是 efficient 的 code。
对，所以是它有两个方面不同的expertise 的专才，然后其实还有中间主要的也是有点算是我觉得是常识啊，就是对那个领域方面要有常识，就是你在做这个你在这个公司，你在这个industry 里面你。用你知道，好像他们比较注重的那个成果是什么，然后你就可以研究那方面，因为如果你研究你自己有兴趣，而不是对那个公司有帮助的，也是没有什么用啊，主要是这样。所以那个常识对那个工作环境，那个主要那产品，他们到底要改向的那个方面，那个趋向，他们要走向哪里？对，那个也是很重要的一点。所以这个其实就是要在，就是需要时间啦，就是要在那个公司或者在那个领域里面久一点，然后你就知道人家比较注重，阿密公司比较注重所什以么不事。单单是从技术technical 方面要学会，but in terms of 这个人性化，也要了解其实你最终要达到的目的。每一个人、每一个公司、每一个组织，他们要的这个目的可能都不一样，所以我们对对，需要去了解。他们要达到的目的，然后再加入这个 technical 技术的这个技巧进去里面，让他可以达到他要的目的。所以不是说就我想要什么就什么，而是要根据这个组织、这个公司他们要最终达到的目的了。对对对，啊，对，主要是这样，所以So 好像。另外一个问题就有关的这个 work from home 的，我们你觉得我们？有这一个行业里面有，你看 freelancing 啊，比如说 freelancing 的部分，你会不会有很多这样的工作？因为我大多数我看哈，很多时候做网站啊，graphic design 啊，有关于 data science 呢，是怎么样的情形？我觉得work from home 的话是可以做得到了，比较多，因为我们。都是用电脑而已嘛，来做那个研究，所以work from home 是 OK 的。多数的公司，我觉得如果从事这个 data 方面的，都应该是没问题。可是如果说是好像做 freelance 的话，我觉得也是还是有它的挑战啊，因为我们做 data，我们需要有很多不一样的那种系统啊，就不一样的 software。然后有些 open source 的，就是那些 open source 就是人家开源啊，在网上开源，然后让每个人用那些如果单单你只是需要那些的话，我就觉得还好。可是因为有些那个 project 会做得很大，有些那个它的需要的那些storage 好像很多，然后你就得去购买一些比较就是那些 tools 啊，它的那个你需要做这个分析的话，你需要用到的那些 tools 那些 software，然后大公司的话它会有嘛，然后你 freelance 的话你就要自己准备咯，所以有时候它的那个价格方面也是要看你会用到多少。然后有时候可能会不划啦，就是因为他的那个 project 就很复杂，需要就消费很多这些资源的话，在某些方面，在大公司做他资源的话，他可以给你用就是因为他专门就是做这个行业的嘛，所以他买了这些设施、这些设备哦，这些 tools。他就给每个人用，然后就是有那个economies of scale 啦，就是说很多人在用的话，每个人平均来说的话就不会花这么多钱。可是因为如果你 freelance 是一个人扛，你就需要所以负责。是有可能呐、啊，可能如果从这一个 open source software 的方向去攻的话，机会是会有，但是也是要看最终你的这个 client
它是使用什么 technology， 在技术方面，他们是需要用到怎么样的这一个科技来去完成他要的这个目的，所以有可能你学的东西就没办法去符合他的需求，这样子 ，OK， 好，对，我觉得时间也是差不多了，可能你有什么最后想说的吗？跟各位。 所以，我觉得对啦，主要就是说，好像这些就是很多数据你可以在网上可以就是看到人家不同公司在做的啦，然后可以了解现在的趋势啊，对，然后好像也是，如果你进购市场的话，你看他们摆东西，他们这个其实也是有用数据研究哪一些食物跟哪些食物摆在一起，因为人家平时都在买。 所以好像虽然我们没有真的去想到，可能这有其实身边都是有很多东西都是用数据来决定的啦。然后这个对，主要我就是要讲了，就是你可以用 open source， 对，好像我就是用 Google 这个 open source 的这个 cloud 的 platform 可以去。了解，就是他可以去认识一个图片里面那个人在哪里，这样子。对，这个也是他有1000个 free 的次数一个月，你可以去玩。你这个是 Python 的？对对 ，Python， 所以还是要知道一点编程序啦。所以到最后就是我觉得现在这个时代啊，就是刚好我们走到这个时代，就是数据的时代。 对，如果以前的话，要做这些，我觉得是很难啊，很艰难。可是现在就很容易了，所以就是所谓的"人造时势，时势造人"。嗯 ，OK， 好，谢谢慧香，跟我们 share 这么有趣的这个 topic， 以及他的这个人生经验呐，在这个每一个不同的领域做不同的这个东西，我觉得。 相信大家都觉得蛮有趣的啊。很多时候，比如说之前我在这个 supermarket 里面做工啊，东西要摆哪里啊，随便啊，这边放那边就好了，看得到就好了啦。<笑>但是其实背后其实会有一定的这个科学在里面啊，可以用不同的数据达到最好的这个效果。好，好。 So， 谢谢你，慧香。如果大家觉得这个很好啊，这个是一个很好的课题，大家就在这个留言区里面点赞啊，点 love 啊，大家给一些 support 啊。当然，记得也是留守我们下周的这个 live 也是的。不过在我还没有讲下周，谢谢Miss Chua 啊，慧香为今天为我们 share 啊，就这样子的，谢谢。 OK， 好，等等哈。所以今天，All right，So 在我还没有公布第四个问题之前呢，刚刚你们也看到了嘛，刚刚慧香她跟我们 share 的她自己做的这一个。face detection 哈 ，detect 还是笑脸啊、哭脸啊，用这个 Google Cloud， 当然他也要知道编程的一个部分嘛。你看刚刚他 share 的这个是 example 这个例子，他也需要编程去把这个做出来。所以刚刚我也问了啊，他这个是 Python， 所以今天呢，其实我们的这个促销呢是。Basics of Python， 这个是我们新的这个课程啊，因为在其实你要进入这个数据科学的这个行业里面呢，其实有很多种语言呢，R 啦，还是 Python 也是其中一个。不过 Python 呢，在很多人公认呢是比较容易学的一个
一个programming language。那么我们今天我就公布哈，我们有这个新的这个课程。那么 introductory price 呢，也只是150块罢了，150块罢了。那么头五个注册的呢，头五个注册都会有一个免费的礼品，那么就是我们这个SanDisk USB Drive 啦。送给大家，只要投五个都会有。那么怎么样注册呢？就去我们这个网站 realfund.com.my/offer 然后 key in 把这个 promo code 打进去 DS4L 去我们这个网站注册，投五个都会有这个奖品附送参加我们这个 Basics of Python。这个基本的这 Python Programming Language 的课程，所以这个是我们今天的促销。那么就进入我们第四个问题，等等啊。OK， 那么我们今天第四个问题呢？如果大家还在的话，希望大家都还在哈。第四个问题是，请问我们的嘉宾从小就喜欢什么科目，让他对这数据研究特别有兴趣？对什么科目？刚刚他有提到对什么科目，所以如果大家知道这个答案的话，请在这个留言区里面把答案打出来，把答案打出来，我看一下啊。所以他，我们刚才这个嘉宾，他从小喜欢什么科目，让他对这个数据研究都觉得特别有兴趣，是什么科目？在等待你们的答案同时呢，我也要公布一下下个星期的这个来宾。那么下个星期呢，我们就会谈到 gamification。下个星期我们是以英文为主，那么邀请了这个 Kenny Lam 在吉隆坡 Gameka Sandran Berhad 的 CEO 来为我们分享有关于这个课题 gamification。当然，我们也会有两位学生上来为我们呈现他的这个作品啊。好，所以大家有答案吗？请问有答案吗？在刚刚第四个问题，所以我再倒回来。好。所以刚刚的问题还记得吗？刚刚的问题是，刚才我们的这个嘉宾他对什么科目特别有兴趣？对什么科目特别有兴趣，让他就进入到这一个领域里面的这个 data science 这个部分 data analytic。所以如果知道答案的话，看样子没什么人答，没不知道答案吗？可能我们先看一下现在的这个 scoreboard 到底是谁排名在头，排名在上面。Sharon 老师可以 share 一下那个 scoreboard 吗？哇哦！希望大家都看得到哈。所以今天现在我们有 Hannah Wong、Lai Wai Kit 啊、伟吉、蔡丽妮，还有 Zhou Sim、Kling Mui Lan 啊，四位，一二三，五位，有五位。所以谁能最快达到最后一个问题？最后一个问题就能拿到我们的奖品，
我有两个哈，两个要送出去，所以问题是可能倒回去那个第四个问题，让大家看一下。所以问题是，请问我们的嘉宾从小就喜欢什么科目，让他对数据研究特别有兴趣？所以如果你知道答案的话，就把答案打在这个留言区里面了。所以给你一个小小的提示，英文呢 start with M，或者马来文也 start with M，所以那个是他的答案。So 谁？先答就谁先拿分吧。好，不如我给一个选择题吧，英文、数学还是华语？英文、数学还是华语？请选一个答案。好，看样子大家都可能都离开了。好，没关系。哦，看到答案了，怎么突然间我的答案才走出来？所以蔡丽妮跟 Hannah Wong 是头两个先答对的嘛？是吗，Sharon 老师，头两个对吧？蔡丽妮跟 Hannah Wong，所以请你们到我们的这个 Facebook page 里面给我们第一给我们点赞 like 我们的 Facebook page，like 了过后记得message 给我们message 给我们，那么我们会再安排这个礼物给你们，好，安排这个的礼物给你们。So 蔡丽妮跟 Hannah Wong。如果有可能，我的这一个留言区好像不怎么 update。OK，没有关系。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大家直接可以在留言区里面讲。要不然的话，今天的这个直播的稍微有一点点长了。不过我觉得大家都对这一个，我觉得我自哎，至少我自己本身对刚才互相share 给我们的这一个他的经验哈，其实是蛮特别的，很少会听到这些的故事，所以希望大家会喜欢呢、啊。那么记得下个星期五同个时间8点，我们还会有这个直播，所以留守着我们这个 Facebook page。那么我们下周准时8点见，谢谢。Thank you.
Thank you.